Pokemon.嗨，各位小财神，今天还好吗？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哈。今天要跟大家聊的主题就是你画面上接下来要看到的这个，噔噔，证券折扣比较排行榜。很多人在面对证券开户的时候都不太知道要怎么去做选择，我就罗列了几个我个人觉得不错的证券商，然后整理了他的开户优惠，然后还有手续费折扣给大家做参考。今天的重点呢，会跟大家讲讲挑选券商要注意的事项。第二个呢，就是我整理的25家的证券经纪商的完整排名表格。第三个是我挑出6个有竞争力很不错的券商。最后就是结论。第一个，如何挑选券商？好，这个很重要。我准备了3个好提示点。第一个就是手续费折扣，第二个是下单的软体，第三个是证券商哦。为什么第一个是手续费折扣呢？你在股市里面做交易，不见得一定会赚钱。但是唯一你能够保证的就是你能够省下来的多少钱哦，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你的折扣数，因为有的有给6折，有的给5折，给4折，甚至有最多给到1折的折扣，那你当然是选择这个折扣最低，你才能够省最多啦。好，那一般的证券商的开户礼我稍微做过一下研究，大部分都是给50到100左右，那有的比较有野心点，他会给你到300到500。那第二个，下单软体是否合用？好，各家券商都会开发不同的下单 APP 软体，可以挑选适合自己使用的。比如说，很多人很喜欢使用的是三足资讯开发的经典版的传统的下单软体，也有一些券商他们比较推陈出新，专属于消费者的下单的 APP， 好，这个也可以参考。券商大小有没有关系？有，如果你要做到融资融券，好，这种有。用到杠杆交易时候呢，如果你的券商太小了，它可能就会有券源不足的问题。好，以上就是我提醒大家注意的3个重点。好，再来呢，就是要跟大家分享我整理的这个表格啦。我最主要的这排名是以电子下单的折扣数，然后来做排序。之前星光证券没有到第一名这么高，可是它从2022年9月1号开始居然有来到最低1折的折扣，那这个折扣数其实我个人觉得已经打破所有券商的这个下限，就是这个地板的下限，可能再继续下杀有更多竞争就有更多油水啦。那依序的话就是比如说新丰有 1.68折，然后富邦证券有 1.8折，永丰金证券有2折，然后台新有2折之类，就依序往下排。那你在看这个表格的时候也要特别注意哦，整股手续费的部分呢其实还是有差的，比如说低消是1块钱的话呢，就是你不管买多便宜的鸡蛋水饺股，你的手续费就最低。但是如果有那种最低要8块钱、最低要20块钱的手续费的话呢，我每一张股票每一次交易至少不能低于7到8万块钱，不然的话呢，你的手续费就是看得到吃不到，就没有到那么低。从2020年开始，盘中零股交易嘛，所以很多券商他们也针对这个盘中零股交易，就是给予最低1元的折扣数。哎，先从这些对消费者比较友善、手续费门槛比较低的券商来做开户。手续费折让的部分，有一些是属于当日退，好，就当天交易完毕就直接退给你了。那有的是属于次月退，好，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些券商他们其实是要去看你的每个月的交易额来决定你自己本身可以退还的手续费比例，所以他没有办法当下退给你，他就必须要等到比如说这个月结账完毕之后，下一个月再一起退一笔钱给你。那我最后有整理一个下单 APP 的部分，你们可以从下面的连结点进去看看说他所提供的下单 APP 是不是你喜欢的这一种。介绍完这个表格如何观看之后呢，我也要带大家来看一看我自己推荐的6家券商。第一个推荐的是这凯基证券，好，那怎么拿到呢？很简单，你只要在7月1号到12月31号这段时间呢，参加它一个随身一财库的活动，那你每个月交易额100万以内呢，都可以享有2.8折的折扣。开户完的次月起，连续3个月都符合这个折扣，第4个月起呢，就恢复原始的折扣6折。有兴趣的话呢，可以扫描我们画面左下角的 QR code 来进行开户。下一个。好，这个第二个推荐的是国泰综合证券，那它基本上就是一个死猪价，就是直接是2.8折，这个是它的优点啊。它有没有什么缺点？
我感觉起来好像没有什么特别的缺点哦，就是盘中零股交易收最低一块钱手续费，然后整股交易也收一块钱手续费。那活动的话呢，其实从去年开始到现在都有了，它的手续费折让是当日退到账户上面去哦，所以这个也算是对消费者蛮友善的。下一个第三个推荐的台新证券呢，它之前是三折，他们有一张新的信用卡出来叫做台新旺卡哦，所以它就针对这个银行 Richard 数位账户，然后还有这个信用卡的部分台新旺卡，然后还有自己的证券台新证券的部分呢，就是三方来做一个联名，所以他就有针对 Richard 数位账户来做开户的人呢，有给予证券交易两折的折扣。好，那这个活动期间呢，是从2022年的7月1号到2023年的6月30号，也就是说你越早开户可以越早享有这样子的优惠折扣。那它每一个月的交易额是500万以内都是两折，超过500万以上的话就是28折，这样整股手续费一样，最低是一次要收20元，零股的话最低是1块钱，手续费折让一样是次月退。如果你是本来就有台新证券的朋友，不好意思，那你就没有办法享有这个折扣啦。好，但是如果你之前都没有开过户的，非常建议你就是可以透过 Richard APP 这个小茶罐来做开户的动作。所以我这边放的这个扫码开户连结其实是Richard 数位账户，好，所以如果你没有 Richard 数位账户的朋友，你也可以开户，然后再从这个 APP 里面来进行证券商的开户。下一个推荐的券商是永丰金证券，以前预设是 3.8-6折，只要在2021年7月1号以后开户的人，就直接享有每个月100万交易额以内两折的折扣。需要特别注意的是，需要搭配永丰大户数位账户的开户，整股手续费只收1块钱哦，这个很有竞争力。零股手续费一样是1块钱哦，不过它的手续费折让比较麻烦，就是会在下一个月才推到你的账上。我的折扣数是38折，哦，就是比大家比起来还要再差一点，但我觉得38折也 OK 啦，哦，所以如果我平常有要做交易的话，我会用它的封存股，哦，台股跟美股都会去使用，哦啊，有兴趣的话也可以跟上开户。下一家券商哦，富邦证券2022年的7月1号开始只要 1.8折，哦，就是新开户的人就是18折，每个月可以交易100万以内，超过的部分就回到6折，这样子整股手续费最低20元，那零股的部分是最低1块钱，手续费的折让呢都是先扣下个月再回馈到账上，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扫这个 QR Code 来进行开户。最后呢，好，就是我们最推荐也是折扣是最好的星光证券，跌破大家的眼镜。如果你在2022年的9月1号到12月31号这段时间开户的朋友，你就可以直接享有每个月100万元以内一折的这个手续费折扣。你在12月31号开户，难道那一天就不能够做交易吗？不对，它是有连续6个月，就算你在12月31号那一天完成开户，其实你从那一天往后算6个月都是可以拿到这个折扣，算是蛮佛心的。不过呢，它有一个小小的缺点，就是整股手续费一样最低20元，所以大家还是要稍微去计算一下。那零股手续费最低1块钱，这也是我很喜欢做盘中零股交易使用的券商。那它手续费折让很佛心，因为它是当日退到你的账上，就很好了。这样子的优惠呢，是限定新开立星光证券账户者享有，像我是老屁股，我是旧户，所以我就只有28折，就是从头到尾均一价，啊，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扫码开户，哦，这边都已经帮你准备好了。那接下来呢要跟大家就是聊聊每个月如果是100万以内一折到底可以省下多少钱。这边呢我帮大家做的计算，哦，就是如果你的原始没有任何折扣的手续费，100万乘以 0.1425%，你所需要缴交的手续费呢是1425元，但如果你用的是一般最普通的6折券商，你只要支付855元，所以事实上呢，你用6折的券商，每100万就可以省下570元。这个28折的部分呢，你交易100万，你需要支付多少钱？算给你看，100万乘以0.1425乘以0.28，算出来是399元。好，那跟最优惠的手续费目前是1折，来算算看，100万乘以0.1425就乘以0.1。只要143元，每一次都可以省下256元。新户的优惠可以走6个月，我们算一下，如果你从9月开始每个月交易100万，连续6个月256×6，总共可以省下1536元。好，所以28折跟1折中间的差距，就是券商每多一个人开户，它的成本就是多
1536元，下杀再下杀，哈，这是很夸张的一个数字，哈。所以如果你还没有开户，或者是你觉得，哎，一折的手续费折扣对我来讲可以省很多钱，那我会非常建议你就是赶快来开户，然后才能够享有这么优质的手续费。这比一般开户送个200、300还要多很多啦，哈，直接就送你1500，哈，真的是很多，好，所以提醒大家。在挑选券商之前呢，请你睁大眼睛，尤其是我们这个表格，就是花了很多时间整理，然后我从我自己的经验，然后还有就是亲朋好友的开户经验，然后打电话去问证券营业员，来整理出来的资料。你有更新的资讯，也非常欢迎你跟我告知，那我也把它更新上去，其实对大家都是有帮助的，这样子。好，那最后的这个结论的部分呢，我们来跟大家就是整理几个重点。第一个就是。其实券商的账户不需要很多，你大概开个1-2个，你可能就已经受不了了，因为毕竟这个证券交易有点麻烦，尤其是都要再开什么交割户啊什么的，超麻烦的。所以我建议你就是下好离手哦，找到适合自己的券商，也就是它的折扣数优惠多，然后券源稳定，然后它的 APP 下单软体你也喜欢，其实你就可以开户了。像我现在最主要用的证券下单有2个。第一个是星光证券，然后第二个是永丰金证券，然后两个我都很常在使用，但目前比较多交易的是星光，因为星光它的手续费折扣真的还蛮多的，那尤其是有那种推荐的这个手续费折扣数又可以抵掉我的每一次的证券交易，对于我来讲其实就是省很大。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很不错的话呢，也可以分享给你身边的亲友，然后让他们一起来学习这个投资省钱的奥秘。我是宝可梦，我们下回再见，拜拜。